这问题啊，我这个地方假设说，我等于，啊，等于那个什么，这个日期减一的话，减一之后按打勾，它会是一个数字。当然你把它格式化之后，它回来啊，比如说日期标准的，它一定是，12月31。可是其实我只要什么31的话，因为我要知道。结束日总共有几天，我是要一个数字，我并不是要一个日期，所以你可以怎么样，再把这个外面包一个什么，包一个 day 就好了，有没有？也就是说我今天只要那个31，那你可以把它包一个 day， 再来按打勾，哦，那就是什么31。不过它因为我刚刚已经格式化成日期，所以你记得哈，再把这个日期怎么样格式化回来，变成通用格式，它就变31了。所以呢，这个月有几天？就31，好，啊，除了用那个，你们大家可以再试试看。我印象中那个 end of day 也可以达到一样的效果。那如果你不用 end of day 的话，你就是直接用下个月的起始日再减一天，得到的结果是一个日期。但是我如果要日的部分，我就直接用 date 函数把它包起来。OK， 那第一天的位置。什么叫第一天的位置呢？就是说第一天应该放在礼拜几，所以这里的话，我们应该怎么插入函数的地方哈，利用什么 weekday？ 其实这个地方不是有 week 这个地方哈，那你用 weekday 哈就可以得到它的位置了，所以这边有个 weekday， 前面好像用过了哈。然后呢，第一天的位置按确定之后的话，然后呢你就直接给它第一天的日期，它回来会给你一个3。不过特别注意哈，3的意思就是说哈。理论上我们应该怎么把它移动三个位置，但是呢应该在礼拜二才对，三其实是礼拜二了，有没有？为什么是礼拜二呢？我讲过嘛，礼拜因为外国人美国人认为礼拜天是一周的第一天，所以假设是三的话是礼拜二了，那我们都应该怎么样移动呢？应该移动两个位置就好了，所以它本身有一嘛，所以你要必须怎么样？将来如果你要让这个一放在礼拜二的位置的话，记得应该怎么样？把它的位置再减掉3，但是要把原来它的一要加回来，其实就移动两个位置而已。OK， 好，那这样子有几个讯息之后的话，我们按下确定哦。那有这三个讯息，其实这个不用了。其实这个只是说，因为我要知道本月的结束日，所以其实基本上我知道第一天跟31天，还有第一天啊，其实好像这两个需要吧，这两个好像是本啊，就是只是过渡的哈。那我要怎么样可以刚好把那个最后的结果显示出来哦？特别注意哈，如果我今天需要做出来的结果长得像这样子。然后呢，把第一天的位置向右移两个位置，然后呢，把31以后不要显示的话，该怎么做？那方法当然很多了哈，我想各位先试试看哦，请各位先把这部分先解出来。好 ，OK， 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。